歡迎來到熱那亞。德費拉里廣場是熱那亞跳動的心臟，這裏連接着中世紀的過去與19世紀的優雅。廣場位於歷史悠久的波爾托里亞歐，以19世紀政治家和銀行家拉斐爾·德費拉里命名，他曾資助港口擴建。廣場中央矗立着由切薩雷·克羅薩迪·維爾瓦尼設計的青銅粉泉，於1936年落成，如今已成為城市象徵。廣場周圍匯聚眾多建築傑作，包括昔日總督住所、如今重要文化中心的總督宮、歐洲最現代歌劇院之一的卡洛費利切劇院，以及宏偉的證券宮。這裏還擁有朱塞佩·加里波第的騎馬雕像。德費拉里廣場是休閒、散步和相聚的地方，也是探索著名卡魯吉小巷的理想起點。這些小巷通向大海。